阿秀献丑了。麻烦要来了。听闻乔夫人是吴州有名的才女，一手琴艺更是出神入化。今日既有缘在此，不知阿秀是否有幸能见识一番？哦，阿秀姑娘的琴艺当真是无双妙音啊！我就不在此班门弄斧啦。乔夫人，米儿也很想欣赏乔夫人的琴音。如果阿秀一个人面子不够的话，再加上我的呢？帮帮忙！你不是学过一手吗？哼，我还学过胸口碎大石呢。乔夫人究竟意下如何？长辈们可都等着呢。是啊。你到底帮不帮？不帮。夫君，夫君。好好说话。那你就是答应帮我了？侄媳妇儿是对这个弹琴没有兴致吗？不瞒诸位，我们成亲之初有过约定，内子琴技虽然高超，但只愿弹给我一人听。所以今日恐怕无法完成二位姑娘的心愿。可今日崔大人与公子相聚，这么多的人，破例一次也没有什么大不了的吧？我与夫人的约定不可撼动，若一定要听，我可以代劳。侄儿也会弹琴？略懂。我崔家世代行伍，还没有出过这种风雅之人。来人呐，把琴重新擦拭一遍。不必，我有琴。这不是我送的那把琴吗？小姐，你喜欢我吗？这世上确实很难见到比她更出色、更好看的人了。听说何妹妹又被那几个贵女给缠住了，哎，你就不能走快一点？你就不怕何妹妹被那几个女人给生吞活剥了？别说是女人了，就算是10个男人，也不是她的对手。你懂什么？有时候鳄鱼比刀剑还伤人呢。哎，你没听见我说话啊？走快一点啊！哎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我知道各位都很关心我和我夫君之间的感情，没错，我们2人感情啊特别好。哎呀，我这个人啊脾气不好，动辄生气不理人。我夫君呢，只能耐着性子哄我，比如给我煮面，带我去买首饰、衣裳之类的。那日我夫君替我挑选衣物时，
野妹妹不也在吗？所以啊，学习琴棋书画有什么难的？我生气的时候，我夫君便会将他所学的琴艺用来哄我开心。哎呀，你们窥见的不过就是冰山一角，没瞧见的多得去了。这样出类拔萃、佼佼不群的男子，却偏偏只独宠我一个人，眼里都容不下别人。你说我能怎么办啊？大意了，不该带你来的，走吧。来都来了，我倒要听听，他还能说什么离谱的疯话。所以说啊，这琴棋书画，自然是可以学的。不过学了呢，那也是为了让自己高兴。若是讨男子欢心的话，不如学一些御夫之术。御夫之术？那你说说，什么是御夫之术？对呀，我与夫君当年是在花灯节见过一面，我并不认识他，可谁知他第2天便来提亲，非我不娶。我若是不嫁的话，他便要找棵树上吊自尽。哎呀，我想着那好歹也是一条人命，全当是做好事了吧。况且你们也听说过一句话吧，烈女怕缠郎。他如此的死缠烂打，我也只能嫁给他了呗。哎呀，我想了想，这御夫的诀窍不过就是一件事。一件什么事啊？你喜欢他，但也绝不能失去自我。这男女之间啊，大体得势均力敌。有些小事呢，自然有人占上风，那也得有人占下风。这其实就跟打仗一样，你若是时时刻刻都把对方看得太重，这并非是一件好事啊。对自己好一点，那自然就会有人来爱你。比如说我就是啊，我从来不会讨好挽媚我的夫君，他却视我如珠如宝，这便是结果。虽然他说的话我不太明白，但感觉很厉害的样子。那你可得好好记住了，一个字都别漏。你在胡言乱语什么？身为女子，最重要的就是遵循3从4德，所谓出嫁从夫，你却在这里大放厥词，你不觉得羞愧吗？人与人之间本来就应该平等相处，相互尊重，有什么可羞愧的？还是说，你们觉得自己天生就比男子低一等？女子本来就不该被束缚在规格之中，局限于宅院之内。天尽星辰大，我们应该有更广阔的天地。可我们不知该从何做起啊。行万里路，破万卷书。行万里路有些难的话，不如就从破万卷书开始。我们平时也读书的。哎呀，除了这些教你们当淑女、为人妇的书之外，还有许多其他的书，比如说男子读的那些书，我们也可以读啊。就比如说我就兼容并蓄，不拘一格。我还和我夫君一起看过图呢。什么图？壁虎。夫人，夫人在做什么？没什么，同诸位喝茶聊天。诸位姐妹们，我先告辞了。我从未见过如此粗鄙之人。哎呀，累死我了！哎呀，正襟危坐了一整日，扮女子也太不容易了吧，比在演武场日训1天都要累得多。扮女子，看来你真不把自己当女人啊！你是不把自己的清誉当回事，还是不把我的清誉当回事？